你醒醒啊，你若再不去救严丹，他就要灰飞烟灭了。帝君，对了，世人皆知九百年未渡川者便会灰飞烟灭，所有人都会在七日内渡川，千百年来未有例外。七日有位名差突然送上一份未渡川者名册，称天界有位仙子伴他八百多年未曾渡川，特请示天庭，可有特赦？看不清火焰，痛也模糊了，可心里的痛却丝毫不减。待五感彻底丧失那日，就再也不会痛了吧。帝君，你醒醒啊，你若再不去救严丹，他就要灰飞烟灭了。帝君，帝君与严丹明明刻骨相爱，却只能分隔两地，黯然销魂。帝君，为了严丹，求求您醒来吧。芷溪仙子，我犯下的错，我来弥补。我绝不会让严丹再有事的。谢谢你。若帝君醒过来，不必告诉他我做了何事，是我愧对他们二人，不必让帝君再为此费神了。